再来关注中国的武汉肺炎疫情，中共党媒连日宣传疫情有所缓和，11家方舱医院陆续休舱，甚至新增病例也清零。但当地一位医生家属在3月9号爆料说，汉阳有几个小区再次爆发大规模感染。中共党媒央视报道，3月8号，湖北除武汉以外，新增确诊病例和新增疑似病例双双清零。但是，一位武汉的医生家属向新唐人披露，这两天汉阳有几个小区又再次爆发大规模感染。昨天还是前天，在汉阳那边又有几个小区又大规模的爆发了这个瘟疫，就是因为有人出院以后，出院说是治愈了的，然后在取快递的时候群体聚集又感染了。要求匿名的医生家属表示，官方没有通报这个消息，但他们去实地查看了。不是官方报道，是我们在微信群里面传的，然后有人到现场去看了，不仅仅是小区封了，就是底下的路都封了，就是车只能从高架桥从二环上面走，车都不让从底下走，因为连着成片的那一片的小区全部都大规模爆发了。中共官方的报道声称说，武汉市定点医院的床位数已经空出了近万张，还要力争在3月10号左右让所有方舱医院全部休舱。但匿名医生家属表示，大家根本不知道这些被放出来的患者到底有没有治好。他这个数据变来变去，还不是为了隐瞒一些真相，对吧？据我了解，就很多出院的病人，就是官方宣称治愈了的病人，不管是从这个方舱医院出来，还是从这个隔离的这个医院出来以后，又发病了，然后发病了又人传人，然后又是感染了很多的人。匿名医生家属表示，当局报的数据虽然一直在下降，但知道这些复发病例的民众都感觉武汉肺炎似乎难以根治，如果不坚持治疗或者是在一个隔离的环境当中，很快就容易复发。新唐人记者陈汉、周天采访报道。